开始状况还没有那么多，但是控球到最后还是有一些不稳定的状况出现。因为他其实前3局都算很好，就是第4局遇到了一个乱流，然后自己收不起来。那你觉得他今年第1场，你觉得他还会有机会吗？或者是你对他应该还是有机会啊，因为前3局算第一次来讲的话，算丢的还算及格。对啊，那原本桃园的打线本来就蛮强的，对啊，那后面可能他开始也冲的比较快，然后到最后虽然是还没有到70、80个，可能就有一些疲劳的状况出现。今年大元其实在那个中间踩住刹车的发挥的蛮好的，对。那你觉得他今年一直下来其实都还是不错的？你觉得他跟前几年是不一样的？那今年的用球是不一样的嘛？他本身在控球自己应该都还蛮有自信的，那有办法把球控到自己想要的位置，他就今年的球应该对他来讲是比较有利的。对啊，那今年的表现应该就是合乎他的控球，他的水准。那时候7局平手的时候，就是换赖鸿成上场，那总教练好像有跟基隆还有志豪那边也做一些沟通，从定明显的方面。他的本身的球速就是快的嘛，那搭配他的滑球算投的还蛮犀利的，对啊，那就是比你高的球、低的球不要太积极的去挥棒，对，那总之应该还是决胜球还是会用那一颗滑球，对啊，只要他看得清楚的话，应该是打比较 OK 的，就有收到效果。结果就是这样。因为志豪前面3次打击都是被3振嘛，那一次打击上去的时候，有没有特别叮咛他一些什么？我看他的对战成绩其实是不错的。那今天一开始可能打得比较慢一点，但是目前排他是第4棒嘛，那就对战成绩又不错的话，那就再相信他。那他也有把适时的投